都找真的风骨啊，风得里难，风得里自家无理不得。后不军事东求国政，南希望引进。陈氏军师傅人肉包的了半日楼家，十大几家百时刻，把人家百样五家三的那3时在的有事体，那可以到宫里来进哦。风得顶顶结棍啦！所以陈氏上方报体，该参谋上吩咐啊，可以避别中计啊，搿三有结棍，上有各班里。本来下等搿个一般胡军官讲，要想替老师保存下来要寻哪里，听见搿个上大高头，你要上你比当你上你吃力，哪里上你比当耶？你可以3时在地抽你的呀，哇！最近我看某某人啊，苗的不大对。这个白头呀，慢慢这样拔出来。搿面积骨上去，不过活络么不大活络。我哪想这么读者天书上看下来，那么无大吉，打理手法跟我一样。归路上方吩咐官员来做，谁知这下老太给虚公大领迎接之恩啊！我这首军师傅已经扫好，不仅军师傅大闹30到第4日。许多家东南京那么大女婿想办法，我也非要这么过。我目的就是要救女婿。那现在组织军事，我相信女婿哪怕是西在可以比活在，等到我军事熟悉，所以心里还比较定心。那么哪里到营部衙门里向去当口，亲自出谋。备好轿子上轿，大子媳妇是2栋10到营部衙门的关照头贴，拿到里向火张贴纸吃高，一插衣衬上个美红贴纸，毫不真实。即营部同仁早点么看见眼这个人，今在军事同仁亲自光临，不知有啥个大事体，这个不得了个。现在个谁都在是山堂浪向红得了呱啦啦发出滋了嘿，开城门亲自出击。真是大人，张真非神有言，准是哪座哟？我大人原来张大人，即容带来洪老有言，不当啊，不当。真是大人，礼必请啊！俺是谁都这是个。那看着看来，上个真好呀！那组织军事2年，你要好像几个两跑的6万里行功。清代里向分上下水，并指守的么规则送狗所啊！真的是张大人，今日光临，非觉一人贵有感。其中带来一桩神明案子啊，带来东问大人。哦，什么爱情？后头江湖有一桩命案，是王府中的，10位杀人凶匪叫几位来，于此事么？哦，待张军速去一查来。非信非也信。那么那张军为要马上去说呢？哎呀，难怪哟！做大营部同仁啊，天下案子要急急火火的来，谁要你亲自过目，可是不简单。要你来实证没办法解决，那么营部同仁半夜自家亲自批阅，一般是由下头人去办的。现在到外头门厅上面回答里向，啊，军师大人查清的了后呢，公举即回来一案。这恶语是什么？既在取其斗美家财。原来是此。张大人是要破而吃，上面嘛破一刀之罪。一刀之罪。是啊，我来在想，门对百姓已经讲判个死罪，所以还蛮多的。请问张大人，这批
愤口声发出。说是批文嘛，早在不日之际发出的了。当真？是啊。公主。是啊。哎呀，女得真。啊！哎呀，那么回去，沙天个军事同仁把我吓死脱了里子喂！哎呦，那是超子穷我不啦孩子。你还世界，你死特子皇帝身上个无用，你会得夸啦夸啦个两句说，我根本是不来事吧？还就那是荒唐喊，哎呀，军事性来，军事性来。难别靠得脚过去哟，这个女婿是半个头儿子啊！我估中这是俺都终于办法救呢，但是批文发出半个月，差他一刀头落地，没办法，装才装不了。哎呀，无爱呀！愤得胸心。山，你疯了！不言之真相，我不奉军师万大我一心想打军女婿之家乡，谁知提拨送人牛，正采之批分他命三番，谢他为神终于生根深，那为父狗去飞万丈，四大事件方知己，好这口西家都谁了是想，我不知依靠金凤丸，在我以后心事去不君王。我为要做啥个军事啊？自家小辈人不在女婿，差他一刀是无无大将。我给女是家之为想，我给女是家我也想。张经理可没晓得个，这个是回来了，肯定搭里有啥个关系，反正用不着哭得昏狗气闻。啊，军师大人，常大人，为什么得知纪委来批文到这，而要哭得如此的伤心？哎呀，张大人有所不知，这纪委来并非别人，乃是宰相习体家之孙啊，于是袭击之子，安了王马岗之内室，我后国军师其中的女婿呀。军师，此话当真？当真。我说，我说，哎呀，不
你这个人啥偏上当了？还一个呢嘛？内容复杂这样，我们来听见女婿上面要绝过去，但你不大高官。张大人心心，张大人心啊来！王大海了，那么妹妹叫人心住了，做人眼里堂堂的。张大人，哎呦，你好过分的此心，要哭到温的宫去，这是为何嘛？哎呀，军师啊，你欲手不及啊！听了讲，真的是大人。我张军昔日在上被那囚禁遗害是了，亏得那宰相是天将，一本周全王，方能够谁吃丰盛。我永不放。下了戏回来，我迎着又去。他是恩公。此爱，我必深情勾抹，数日在那银布披服出金将。我是恩将最把去应当，我们约后面目为不实。我也比门市够为够闲。哎呀，军师啊，哎，这少当之让将军死家了。原来谁个再想是天家的恩？现在杀个犯人是恩公的孙子，恩将军宝，没你空中不也是家为什？是张大人，是明天与你一起死家，好啊！心中敢不退了？将军相送，张大人不要送我了，军师最好。再也的，各种送卡式的，大家哭出来个介绍。等到是都在外族去一下一共10道来转刚才的皇帝领地们两家的啪啪打出来。好，我王妃孙将军，要是
为下。身后不真是机智切切女私家为下。皇帝眼特子带来到两个人忙忙，自家为想品质相当一台上个，一上个露台了还讲，这个一个一个来问，张亲，你又要是家？哎呀，我王妃一岁，这位徐子英不及，等这样风雨密目，这对朝廷为不听就是假的了。哦哦，皇帝听我们对张廷讲，这个事体不能讲的，你也不晓得，不记载不然。我们来到上头，总归小民，新少介绍个别人，饭店少个午饭店少个菜。一不需要那个阿刁么介绍，那个要么新少介绍，这个不对。再说个批房，一是不是拿清水批个，随时拿清水批，还不能挂呢。自家不称贵妃，是，不真没办法。张廷背浪向一立，皇帝对回过来对，军师同人看看，军师啊，我说的欢喜那种。爸爸开口，样样答应来，上老不称心，你还要私教。哈喽，先生，身在，先生与我也要私教。你为这几位嘞？这几位来当我谁是有高，谁为哩呢？为他之人。他乃是宰相西天教师生于是西极之子，欧了王马岗之内人，神吉荣之小婿。哦，这真是有望的。哦，来在还刚才，为这个点点小事体，有望我们被到，想起是为来。他如果真有望，怒，神功之意下去，立刻释放。哎呀，陛下，批文已发出去了。批文即日发出，一不发。啊！神功上龙头祭天，立刻走出批文。王妃三龙头祭天，要再走批文，只怕来不及了。批文已发出，不公约了。老早到葫芦，那龙头祭天去再批文，恐怕凡人差他一打头呀，已经落地来不及了。我皇帝就便收得到，我也那还是那，对面个苦浪头插他下来，没办法，该杀得不来个呀！皇帝也没用过，我们那么这样子，我是回来洗他，你也是叫可是我随便哪副说的，不，无论是不想个办法，要努力累日，一想个去了。哈，先生，身在令爱妻君与其回来，口人无魂结束。上vị去年在苏州李应与苗金凤为聘，上vị无魂结束。呀，灭亡！分包到神情么最还得唔多。虽说不知道男人死特过无在先还是应该，再是分包到房门过最高嘛，高你还在啊！先生，记住许字，怒，在扫堂之上，那是王公大儒家中的万圣公子，只要老先生开的主意，罪名神功，神功作主，神功作愚昧，奉之无魂，岂不是不知一两两？私家门不准，喜之龙我皇帝不答应，而且说得好，这样呢，还我改，看得中皇帝做愚昧。哪说不可？半夜回就去哪说不成？好了，这个事体侪是各有各再说吧。天地良心啊，我百依百顺，我也让皇帝总归答应。那个辰光，假使我要8个人出来做不，可是皇帝稳肯。落得做春风人情，想想看，还有个包清酒，清酒，我没啥清酒，朋友才是最有朋友。我清酒只有阿哥势力得不得了，
想到这，想到一个人，啥人？阿家王喜呀！哎，怀举人王喜，我来了酒台上一看，那个人已经早得不像，实在一个活必死。当初我搭了一张婚姻有个瓜葛，现在里抽得实干了，我哎辰光不努力呢，统一把么坚持。有家你家不理解，再说我立里身上自家觉着有点内疚，王是一个人为不错，谁是一点谁呢？对，包里去。其中个王翻山，是牛包一人，出自王家。就喊王牛包后人，此人与神乃是公家。哦，徽州人姓王，名姓哈，字贵。在苏州开设地当于8万家财，受了苏州半年不与他慷慨上义啊，追击平民，所以8万家财啊，等成一场空虚。像此等为人，啥人出自王家，定能忠心报国防地下恩泽。对。为子举起灾民8万家是弄得来擦擦地皮光个中人手的汉子。可是周大哥肯定忠心于我，亲家是牛百万岁为何是？我来怕一个么孩子呀？问我办理啥个活？我自家军事机品啊，弄不清爽，我这我不懂的呀。而且不能给巴德里斗，巴德里斗往是弄不里去，开地当老板，现在么拉书记讨饭，海里马上做东官哪弄得里去？而且一种大官被啊战争计价，这个帮一计价也差不多。你的谁的人呢？只人比么压后切2、3分之的了。那么里边导致经历了，哎呀，我往为啥啊？这个后国就是个老家伙啊！等姑娘配不啊，搞个黑面孔把左手有的不是个老娘家地当里打的也差不多，为国是俺家说上里个当啊，搞个不得讨费。现在一种军事的皇帝上里当然皇帝要讨费噶。那么微微大姐，还是把这里小弟让你慢慢讲，一步步升上来，才俺们记性改。小弟们上过，是一想随再想下，等要努力刚直，走红路通破你不肯定这个故事啊。再讲一到红路了，让往西去走通破呢，可以为我女婿的事体，再点就在他身上，哪怕杀要死得明明白白，是有望将来还是要翻。其中个王大山，神牛把王氏也打好路，这是通破之责。哎呦，他是也不通破的是，跟哪个身上不摆个到底？不，答应你娘你开心么哈子？神公正，喜之龙跪拜。是，等到皇帝太帝回到军师府，一方面和部长是，我王氏一个分兵发到军师府。习督长马上派30个家将，10个在家居，20个到苏州寻个王老要上身，马上就到苏州去，拿许娘娘、玉彩姑娘接到北京来，让你都想想上国观光。不就到北京上我们2级轿子来再派好，10到军师府嘛，后国军师听见老高几步来，包茂正等押进过来接。夫人下步迎接夫人。玉彩姑娘见公要么边上一立，须毛不哭得眼特子要。哎呀！哎呦，上俺吃不下过，拉卫生走啊！哦呀！老三公啊，老子呀，你那现在侬刚吃我这个文追追英国国家。这个吃子娘个500对翁居呢啦！哎呀，好听呀！哦哟，那不就规定马枪啊，夫人啊，李必亲。哎呦，搿种那个枪的都是夫人包括亲呀！好，到人都包的守定时间。哎呦，听着，不来这个啊，给人还少干啊！我我才让人吓死人噻！真呀！那是呀，你看呀！啊，在那个电视上啊，侪是个私家肉啊，那还是无来讲。私家肉，这个叫私家金马，金楼的嘛叫五爪金龙，这是人肉包的。哎呦，可是还给。刚吃手定，刚是外头骗子叭来，请丁氏夫人赴宴。
俺们离不肯去了，说你要几改，还要吃汤吃汤，应急。这马不是我不来着，哎呀，我个不来，这不让我个人上中军院，刚好事情到门家走来交子去。各种相国夫人、吕氏夫人、王家夫人努力接到李乡们，把罪打理来接风。哎呀，真是夫人请呐！李位夫人请呐！到底真是夫人，下么就好好不得的，开出去那个声音的当个。那么我队过来侦缉，不晓得正大里门前啦，去马步发现。跟我的丁老子看么杀鸡不当心么杀了袋子浪子。这马不看到该人我们实在不来，这烧天里并得来就难够杀，实在并不够。我的啊，你我的那烧鸡才烧回来。是。你烧鸡那是讲烧了台浪个人。是。我来干来呢。啊。烧鸡么一只水打冰到么伢了，该只水么两个指头喉咙一亲，那么凤凰三点头，那么指浪海，来要他请用，只要一个呀。你那相国夫人像这个真师傅娘是个马步出身呐，不晓得是马步出身呀，夫妻离合，娘婿马步到这里，二方面家将到手军，那么要往西加倍信任，何为这事？